描述出了巅峰对决模式，可以扳角色。我记得吼，这个大胆的脑洞，多尼在前几个月的视频里就提到过了。唉，怎么样呢？这波还不坐实我预言家多尼的身份吗？啊？好吧，那今天呢，多尼就大胆再来预言一波，在这个玩法里可能会坐板凳的角色。板凳属热门属选一，罗宾汉杰瑞，板凳指数无板凳，三只老鼠大家都听懂啦。三个词形容就是更高、更快、更强。高不只是他自己可以跳高高，关键是还能帮队友跳高高啊！只要善于观察小地图，随时就能救队友于危难之中啊。快呢，是因为他天生就有两个加速的属性，被动二级，在被猫咪挠中之后可以加速，相当于自带逃窜知识卡。降落伞三级，落地后也会加速。哎呀，像你这种抛路神器，你就说吧啊，它快不快更强，主要是体现在遛猫和救人上啦。尤其是这种可以免疫伤害的降落伞，哎，你看吧啊，队友被绑住了，旁边又没有去湿花瓶，没关系，易燃一个炸弹，看准时机开降落伞，把猫咪炸懵，就可以成功救下队友了。当然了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，就是罗宾汉便宜啊，有他的人应该很多啊。板凳属热门属选二，剑客台飞，板凳指数四板凳。剑客台飞和罗宾汉一样，铁铁的救人位啊，剑客台飞救人真的很贱，开个头盔，猫咪真的一点办法都没有了。他救人成功几率比罗宾汉要高得多，而且还是个攻守兼备的老鼠啊。冲刺技能还能骚扰一下猫咪，还有就是专治那些爱死守洞口的猫咪啦。开个头盔就可以保护队友安全推奶酪了。多尼之所以给他四星，主要就是因为贵呀。而且会玩剑客太妃的，应该是没有罗宾汉多了。押宝还是可以先押罗宾汉。板凳属热门属选三，天使杰瑞，板凳指数三个半板凳。天使杰瑞啊，他的被动真的是太让人讨厌了啊！不，是让猫讨厌。被动一级，天使杰瑞被猫挠了之后，猫咪在一段时间内用不了普攻。被动二级的时候呢，猫咪甚至都没有办法用技能了啦，真的是太骚了。还有就是复活技能，不过就是这个技能在共演服被砍了之后，不知道会长什么样子。被改之前，使节依旧是板凳的不二属选了。怎么样，大家手搬哪只老鼠呢？还有，如果你是老鼠，你又会搬什么猫咪呢？都可以留言告诉朵妞，欢迎大家留言点赞收藏喽。哎，你们哟。